可以。今天要去隔壁了，我要去隔壁看一看，到底路做的怎么样？耶、yeah ！去隔壁了。我们要去隔壁了，隔壁要去要多久啊？GPS 上面看好像要三个钟哎。我查了谷歌地图，其实还没有更新路段。如果用Waze路线是由世无灾野的路段，我们自告奋勇从都灵桥方向走。不错哎，哦，好像去新加坡这样啊。隔壁了，隔壁了。还没有啊，还没有到，哎，还没有啊，我以为隔壁了啊，这个路很小哎，哦，这边长很多。这里过后我们就到了一个关口，它是因为路还在修建，所以有时间限制进出。啊，这个是吗？旁边告示牌写早上6:30到8:00开放，中午是12:00到1:30开放。之后就是6:00到9:00开放。这边路障只走一边。哎呀，还没有做好啊，这个路啊。其实这里风景让我想起在英国旅游时看到的风景。到松了，这边出去就是松了。啊，哎，松。所以我们要晚上。然后就到隔壁了，原来这边上去是隔壁，好多狗啊，松的狗。我们窗口开下来，没有污染的空气。经过很多雾的地方，就到了奇葩桥。这就是所谓的奇葩的桥，怎样奇葩法呢？所以就只能一架我们这样子过去。对，然后如果中间一道车，一辆停在里面。哦，如果一道车过来，我们要停进去里面。不懂做我们这样的嘞。我们到隔壁了。这里是隔壁唯一的红绿灯。隔壁市中心。UK 到了吗 ？UK，UK， 我们叫驾车到 UK 了。到了。哇 ，KFC。好像三八佬这样哈、哦，这里车很多。先到了朋友的咖啡店，点了一杯奶茶冰。再吃了一盘古早味干拌面，然后再去买当地出名的面包，结果都要预定的。老板娘，这名叫什么？韩国健康，韩国健康宝，健康包，好吃哦。吃了健康包，我们就去看看隔壁码头变得怎么样了。听说这里以后船只会越来越少，这个小船以后就没有了是吗？这些是他们刚崩来这边的船，应该是这类的船只会越来越少。我朋友以前是在这里长大的，他就带我来菜市场找他小时候放学必吃的小吃。这个叫什么？油肠粿。这是我朋友小时候常吃的油肠粿，可以加酱油加辣。哎，你说嘞，它辣的嘞，它辣的好吃哦。八零年代，隔壁放学后必排队必吃。差不多。之后他又带我到卖菜的地方，这里让我回忆起我小时候跟着老妈到菜市场买菜。这什么花来的？野花啊，他们来炒山猪肉什么这些。哦，这什么香蕉啊？野生的香蕉吧。野生香蕉条，不知道是不是哦。野菜呀、啊，
我听说这是烧老月的野菜，是属于蕨类，这里也有一些手工艺品。洛神花，当地的 Rabina。 连小便看出来都很臭、啊、臭豆啊、那个野果，野果，你说这个吃了去胆固醇了啊？对。之后我们又经过特别卖本土文化艺术品的小店，老板娘可以拍吗？可以。于是我们回到这里拿干订的面包带回给家人吃。这是花生面包。这是什么？这个什么包？鸡肉包。鸡肉包。喜美好韩国健康包。豆沙、菠萝蜜，这里的面包看起来都很好吃哎。老板娘附送两粒啊！哎呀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到了一个很古老战争时代的建筑物。这边是以前英国人留下来的遗迹，可惜我不能进去拍。1880年，隐隐约约从外面可以拍到一些啦。大家有看到上面有洞吗？不懂那些是不是子弹的洞，听说是以前战争的时候留下的。好啦，上集就先到这里告一段落，因为太多想跟你们分享了，等下集再给大家看看我到底还拍了啥东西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也支持我的话，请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在 FB 按赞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